那么打呼噜到底该怎么治呢？我先告诉你们一些现在流行的方法，然后再说说中医的思路。现在西医的方法主要就是几种，一种是戴呼吸机，就是在鼻子上戴个面罩，用机器往里面打气，强制保持气道通畅。这个方法当时有效，但是你想想，一辈子都得带着这个东西睡觉，多不方便。而且这只是治标，没有治本，一旦不戴，问题还是存在。还有一种就是手术，把堵塞的部位切除或者扩大，比如切除扁桃体、悬雍垂，或者切除部分舌根。这种方法看起来很直接，但是风险也不小，而且效果往往不持久。为啥？因为你只是把一个地方的堵塞解决了，但是造成堵塞的根本原因没有解决。过一段时间，其他地方又会出现问题，中医的思路就完全不一样了。我们不光要看到堵在哪儿，更要搞清楚为什么会堵。这就像治理河道一样，你不能光是把堵塞的地方挖开，还得找到为什么会淤积，从源头上解决问题。根据我多年的临床经验，打呼噜的人体质上主要有几种类型。有的人是痰湿体质，这种人一般比较胖，平时爱吃油腻的东西，不爱运动，他们的脾胃功能比较弱，吃进去的东西不能很好的消化吸收，反而生成了很多痰湿。这些痰湿堵在呼吸道周围，就会引起打呼噜。这种人你一看就知道脸色比较暗沉，皮肤油腻，舌苔厚腻，脉象如滑。《伤寒论》里面有个方子叫二陈汤，专门化痰湿的。对这种类型的打呼噜很有效果。二陈汤的组成很简单，半夏、陈皮、茯苓、甘草。半夏燥湿化痰，陈皮理气化痰，茯苓健脾利湿，甘草调和诸药，这4味药配合起来，就能把痰湿化掉，气道自然就通畅了。还有一种是气虚体质，这种人平时就容易累，说话声音小，气短懒言。他们的问题不是有什么东西堵着，而是气不够用，推动无力，就像一辆车发动机马力不足，爬坡的时候就会很吃力。这种人的治疗就要用补气的方法，脾胃论里面的补中益气汤就很合适。黄芪、党参、白术、甘草补气，陈皮、生麻、柴胡、生举阳气，当归养血。这个方子能让人的正气充足，呼吸自然就有力了。还有一种是血瘀体质，这种人往往有外伤史，或者长期姿势不正确，导致颈部的气血循环不好。他们的特点是局部组织比较硬，按上去有疼痛感。对于这种情况，就要用活血化瘀的方法。医苓改错里面的血府逐瘀汤就很好用，桃仁、红花、川芎、赤芍活血化瘀，柴胡、止咳、行气、生地、当归养血，桔梗、牛膝引药，上行下行。这个方子能让颈部的气血循环改善，组织变软，气道自然就通了。当然光靠中药还不够，